花莲市区，一名外送员在小犬台风来袭时坚持送餐工作，不料遭瞬间强风，连人带车被吹倒路边。幸好远警巡逻经过发现，立即上前协助，将外送员和机车移至安全地点，让外送员感动不已。花莲分局呼吁，也提醒所有市民，在台风期间，除非必要，不轻易外出，并密切关注中央气象局最新消息和指示，以确保自身和他人的安全。